大家好，我是金蛋壳。昨天美股暴跌之后，很多人都在问同一个问题：跌了这么多，是不是该抄底了？我的答案非常明确，美股科技股先别抄，比特币可以开始分批买现货。为什么同样面对流动性收紧，我对两个市场给出完全相反的结论？因为市场交易的从来不只是坏消息本身，而是坏消息究竟被价格消化了多少。先看这次下跌的导火索，美国5月非农就业增加17.2万人，明显高于市场预期。更重要的是，3月和4月的数据合计上修9.3万人，这意味着美国就业市场不是突然好了一次，而是过去几个月一直比市场原先认为的更强。正常情况下，就业强代表经济有韧性，但对当前高估值科技股来说，这不是纯粹的好消息。就业越强，美联储越没有必要降息，工资和需求越有韧性，通胀重新抬头的风险越难排除。市场于是从今年还能不能降息，快速转向会不会重新加息。利率路径一变，科技股估值模型就要重算。科技股尤其是人工智能龙头，估值里包含了大量未来利润。当无风险利率和实际利率上升，这些很远的未来现金流折算到今天就会更不值钱。更麻烦的是，过去一年美国、韩国和全球人工智能产业链已经积累了很大涨幅，市场预期极高，仓位也很拥挤。这时不需要业绩崩盘，只要贴现率上升，指引略低于预期，或者市场风险预算下降，估值就可能快速压缩。所以我认为这次美股下跌不是普通的单日情绪波动，而可能是全球流动性重新定价的起点。接下来还有3股潜在抽水力量。第一，世界杯。大型体育事件本身不会机械的让股票下跌，但它会改变全球资金、消费、营销预算和交易注意力的配置。更重要的是，6月本来就是政策和资金再平衡密集的窗口，世界杯会进一步强化资金分散。第二，大型首次公开发行 SpaceX、Anthropic 等潜在巨型科技项目，以及中国和亚洲市场的一批明星企业，一旦进入发行窗口，就会吸收大量成长资金，新资产供给增加，老资产想维持原有估值，就需要更多增量资金接盘。第三，日韩货币政策。日本和韩国如果继续收紧货币条件，亚洲低成本资金和套息交易都可能受到影响。过去全球市场享受的是流动性共振，未来可能面对的是多国同时减少宽松。这3项不一定在同一天发生，但方向是一致的，全球资金的机会成本正在上升。因此对美股科技股，我的结论是，下跌可能才刚开始，不要因为一天跌了 4%， 就以为风险已经释放完毕。高估值、拥挤交易、利率上行和新股供给同时出现时，第一根大阴线通常不是最舒服的买点。那为什么比特币反而可以开始买？因为比特币在这轮流动性周期里的位置与美股科技股完全不同。比特币是全球风险资产中流动性排位较低、波动较高的资产。资金开始收缩风险时，往往先从加密市场撤退，再影响更核心的股票资产。过去约2个月，比特币已经提前经历了现货交易所交易基金流出、企业财库信心冲击、杠杆清算和极度恐慌。换句话说，美股昨天才开始认真交易流动性风险，而比特币已经交易了2个月。这就是本期最重要的判断，同一个宏观利空对美股科技股可能是下跌的前段，对比特币却可能已经是下跌的后段。这不意味着比特币不会继续跌，只要美元继续走强，美债收益率继续上升，或者风险资产发生系统性去杠杆，比特币仍然会波动。但投资不是寻找绝对没有风险的资产，而是在比较谁的坏消息已经反映的更多。从相对赔率看，我现在更愿意买已经被抛售2个月、日线明显超跌的比特币，而不是刚从高位开始压缩估值的人工智能科技股。操作上也必须非常明确。第一，只买现货。流动性紧缩阶段最危险的不是看错长期方向，而是短期波动把杠杆仓位提前清算。这里还要解释一个容易被误解的问题，为什么比特币已经超跌，我仍然不建议一次性满仓？因为坏消息消化的更充分，
和价格已经绝对见底是两回事。比特币可以比美股更值得买，但它仍然处在全球流动性收紧的大环境里。如果2年期美债收益率继续上冲，美元继续走强，或者市场出现新的信用事件，比特币完全可能再跌一段。我们的优势不是知道最低点在哪里，而是知道相对赔率已经开始向比特币倾斜。既然优势来自相对赔率，就应该用能够容错的方式执行，而不是用一次豪赌把正确框架变成错误交易。比如你计划最终配置100份资金，可以先投入20份建立底仓，如果比特币继续下跌，再投入第2笔。如果现货交易所交易基金流出开始放缓，再投入第3笔。如果比特币相对纳斯达克明显转强，再继续提高仓位。这样做的好处是无论市场先跌还是先涨，你都保留了行动能力。反过来看美股科技股，现在连第1笔都不急，因为它需要先回答3个问题：2年期美债收益率能不能回落，盈利预期会不会下修，以及巨型新股供给会吸走多少成长资金。在这些问题没有给出答案之前，单日暴跌只是价格变便宜了一点，还不是风险真正出清。第二，分批买入，可以把计划仓位拆成3到5份，按时间或价格逐步执行。我们买的是风险收益改善，不是假装自己能猜中最低点。第三，不要同时抄底所有风险资产，美股、科技股和比特币都跌，不代表它们的定价阶段相同。美股等待，比特币买入，这才是这期的核心资产选择。接下来验证这个判断，要看5个指标。第一，看2年期美债收益率，如果继续快速上行，科技股估值仍会承压。第二，看市场对美联储加息和降息的概率，如果加息预期继续升温，美股还没有安全垫。第三，看纳斯达克和人工智能龙头的盈利预期是否开始下修。估值下跌之后，如果盈利预期也下修，就会形成第2轮压力。第四，看比特币现货交易所交易基金流出是否放缓，只要边际卖压不再恶化，超跌后的修复条件就会逐步形成。第五，看比特币相对纳斯达克的强弱，如果美股继续跌，而比特币开始抗跌，这会是资金出清接近尾声的重要信号。风险也要说清楚，如果美国通胀重新加速，美联储真正进入加息周期，所有风险资产都可能继续下跌。如果加密市场出现新的信用事件，比特币也可能再次破位。但即便考虑这些风险，我的结论仍然不变。美股科技股不抄底，它刚开始补流动性的课。比特币开始分批买现货，它已经提前交了2个月的学费。市场真正的机会不是买跌的最多的资产，而是买坏消息已经被消化的最充分的资产。这里是金蛋壳，我们下一期继续聊市场里最值得深挖的变化。